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信网收市汇报。港股反弹超过200点，收市企稳喺22000点楼上。恒指今朝高开95点之后，表现持续向上，午后继续发力，最多升咗308点，见过22143点嘅全日最高位，收市升幅收窄，升咗231点，报22065点。成交由寻日嘅880亿几减少到去726亿几，全个星期计，恒指升咗628点。我哋睇睇焦点板块今日嘅收市表现。資金重返舊經濟的板塊，個別業績好的股份今日亦都有不錯的升幅。中資金融股表現繼續向好，工行去年多賺了10%，略為好過市場預期，收市升了約2%。民行和財險在業績公布之前升超過2%和3%。專門管理不良資產的中國信達順利升超過23%，今日升了約6%。之前公布業績表現向好兼增加派息的安徽海螺升超過7%，收市報34.25元。中國建材和山水水泥都升超過3%，金宇亦都升超過50%。個別業績好的汽車股升幅顯著，華晨的純利升超過46%，帶動股價升了約7%。至於全年盈利升超過1倍的廣汽亦都升超過4%。東風亦都可以升超過1%。我哋睇睇焦點股份今日嘅收市表現。華潤創業今日表現強勢，早段已經升穿了21元嘅啦，之後越升越有，以全日最高位收市報21.9元，升超過7%。上市只有2个月的鲁恒和近排表现很波动的，昨日跌超过25%之后，公司管理层说正是研究会增持，今日股价出现反弹，但临近美市股份宣布停牌，停牌之前升超过25%，报7.68元。美国今晚会公布2月份的个人消费支出，以及3月份的密歇根大学消费者信心指数终值，大家要留意。多谢收睇信网收市汇报，我哋下个星期再同大家见面。